我在毕业之后呢，做的是播音主持教师，学生是认可我的，这是对一个老师最大的一个鼓舞了。我的兴趣爱好是旅游和美食，经常会做一些大餐，会邀请我的朋友一起来共享。只有经历了苦难和磨练之后，才能更成长为自己想要的明天。王瑞，男，26岁，山东人，东安格利亚大学硕士，工商管理专业。同学们大家好，现场的十位老板还有主持人还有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叫王瑞，去年毕业于英国东安格利亚大学工商管理专业，本科是毕业于吉林艺术学院播音与主持艺术专业，毕业之后呢，在国内也找了两份的实习工作，我的个人爱好呢是旅游、美食还有声乐。今天来到非你莫属呢，想找到一份有关管理培训生偏向运营管理和营销策划方向的岗位，谢谢。好瘦啊！你多高啊？我身高是183。183，你多重啊？110多一点。我的天哪，太瘦了！但是你的低音区域还行。可能是跟我的主持专业学习有一定关系。但我看你这个，你考的是播音与主持艺术，对，但你后来实习的工作好像没什么跟这个相关的呀。因为当时也是在丝芙兰实习过，当时做的是一个兼职，对，做的兼职里面有很多的就是相当于管理的一些工作吧，比如说整理库存，然后还有就是物流过来之后，我需要把这个货物进行整合。但这是个很大的转变啊！考播音与主持的人多多少少都希望自己出现在镜头和话筒前，你突然之间变成了一个学工商管理的学生，这跨度太大了。其实说实话，我学播音主持的时候，当时就有两个想法，一个是做配音演员，另外一个是做播音主持的老师。你去英国适应吗？还行，还挺适应的。就是因为大家都知道，英国的美食啊，在全世界是倒数第一倒数第二的，真的很难吃，这个是世界公认的。因为他们就是比如说我跟你说啊，西兰花咱们做的非常简单了，就是一个蒜蓉西兰花，那边怎么做呢？把西兰花切好之后，然后放到白水里煮完之后拿上来，OK，放到你面前，然后你手边有两个瓶子，一个是盐，一个是胡椒粉，你自己可你开心怎么撒都行，就这么吃呢？对，所以我实在是忍不了了，我就自己做了很多很多的美食，然后就是有比如说有上海江鸭呀，拔丝地瓜，还有口水鸡，这个你会做这么多菜呢？而且都是现学的，到英国临时现学的。你还吃这么瘦呢？所以说就很多人就是觉得哎不可思议，这个就是图片我在那个请你展示有吧，拿出来看看，看看你做的菜。对，这个就是我刚才跟你说的。我的天哪，这是你做的？真的是，所有的都是我做的。好有胃口啊！比如说，那个女生，就是有些女生比较喜欢那个提拉米苏现场有好多女生想把你给娶了，感觉你应该在英国开饭馆啊，对，生意好。我同学都这么跟我说，我的外号叫吃货一枚，那一看真不错。比如说左上角的是油泼面，然后右边是那个寿司，然后中间左边酱鸭，对，上海酱鸭，这个是我最拿手的一道菜了，而且做的也是非常娴熟了，因为它用了14道工序。有质量的生活是高效率工作的前提。我认为如果一个人的生活有规律了，有质量了，他的工作一定也是非常优秀的。所以说我认为我在生活方面我做到了非常有条理，所以我认为我的工作一定能做好。以你的厨艺在英国应该很受女孩子欢迎吧？确实是。英国人吃了感觉怎么样？英国人吃了感觉怎么样？我有一个英国的朋友，他特别爱吃火锅，所以说我会经常请他吃火锅，包括我还有一个德国的室友，我当时做了提拉米苏也请他吃了。是男生女生？妹子。但是，女生就女生，还妹子。但是她是有男友的吗？有男友的。对。你就没有因为美食招来爱情吗？这个倒真没有。就别人的吃了你摸摸嘴都走了。大家就是因为大家都是可能就是觉得，朋友关系嘛，也没有想着就继续多发展，就这样。然后这一页我是展示我的旅游的照片。有一次旅游是我和我两个室友一块儿去的从开始制定路线包括订机票到
到那个位置之后，一直整个的门票各种细节全部是我一个人完成，没出差错，对，一点差错没有，所有的都是我一个人完成的，独立完成的。总结一下，你既适合做厨子，又适合做保姆，你很适合做老公。是吗？嗯，那我还是希望能找到一个清华妹子做我老婆的。找清华妹子做你老婆，但是我觉得我的资历可能还需要再提升吧。没事没事，会有人来找你的啊。我觉得就是工作的那种感觉好像没有，就是他展现出特别好的那个生活的那一面。嗯，但我明明看到你的过去的工作经历里面好歹是有一些这种不在英孚教育，在优胜教育的，为什么完全没有在你的这个个人展示里面体现呢？对啊，而且时间都这么短，在英孚也是2个月，然后优胜时间也非常短，这是为什么呢？我当时想的就是刚回国，因为可能就是说不知道应该什么样是更适合我，所以说我当时找的是英孚，是一个实习的工作，然后后来的时候是优胜教育是我真正选择的这个工作。为什么都走了呢？是这样的，优胜教育其实我还是挺喜欢的，因为优胜教育有一个新校区，装修阶段的时候我因为可能就是那个环境问题对我身体造成了一些影响，所以就是辞职了。王瑞，你是不是家庭生活条件不错？一般吧，没有太大的生活压力。是的啊，然后呢，你刚才在这展示这些这个能力的时候，我感觉你是个很热爱生活、照顾细节的人。这是不是在工作上没有太大的想法和迫切的那种要求？我觉得我的野心就是不能说是一般大，我觉得真的是非常大，非常大。对，因为我是那种特别执着，如果我要是选择一个企业，我就一心一意爱它。我希望我能在就是说2到3年之内做到公司的一个就是说相当于一个经理的一个职位吧。但是你这个说法跟你刚才在优胜的说法相悖啊。你在优胜只是因为工作环境的问题，你马上就放弃。是这样的，对吧？对，您说的这个是，这也不是任何不，这也不是什么完全不可以避免的问题。就是我们现在摸不透你的最主要原因是你生活品质要求很高，但是我们工作上完全看不到，我们会思考你的职场稳定性的问题。和今天的第一个女生比起来，她所展现的技能就太少了。她刚才也说了，家庭生活条件不错，没有太大的压力，所以导致了她在热爱生活的同时，在工作上没有太多的差别性。不，但我认为这个很有指导意义啊。其实同样是留学生，你和第一个女孩，虽然第一个女孩的性格我不是太喜欢，但她展现出大量的精力，着眼于她自己的能力展现。对。结果你花了很大精力，展现于你的厨艺，展现于你的旅游，出去游玩，然后你带来的结果你应该看得到。就我们都存在了质疑，我也存在质疑，你到底有什么职场技能？然后你的梦想到底是什么？因为永远不要忘了，这是我们的职场招聘节目，我们希望看到的什么？第一环节看到你积累了什么能力。如果今天是个中国好男人，对，哎，他就拿桂冠了啊。聊到做饭这个话题的时候，因为我当时想展示的主要是我更多的一个学习能力和我自己的生活能力，就是所以，但是老板更多的没有往这方面去伸展，所以我觉得这方面我表现的可能我的引导、我的导向可能不是那么的清晰。你今天应聘的是市场营销和运营管理？对，就营销策划方向和。你要求薪酬多少？我要求的是6000左右。不低于6000，对对对，有低于的限制没有？尽量是在北京是第一选择。好，来第一轮选择去火力。还有7盏灯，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来，我们来看一下他的职场考题是什么。你去一家500强公司面试， HR 忙着手头的文件叫你先坐下，可你发现办公室里并没有椅子，这个时候你会怎么办？我的话我会选择 A。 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就是如果他要让我坐下，我发现没有椅子的话，这个时候因为是他在忙，所以说我觉得完全可以等他忙完之后再说，因为我并不是一定要求坐下的。这个其实充分暴露了他的性格，他是属于暖男。对，暖男，保守类型的一个。就职场中你有几类工作肯定不是。你会选择哪个？我一定是 B 啊。有礼貌的提醒 HR， 对不起，这没有椅子。因为我们说讲尊重，他要尊重我，我也需要看这个环境是否是他真正的有座位给我，还是他在考验我。那我这个时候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一道考题啊。嗯。我就要考验我的观察能力呢，他有可能。那我就要提醒他，哎，这个 HR 专员这里没有椅子。嗯。我要告诉他我的观察能力，观察到这里没有椅子。如果他回答你说哦，然后再低头整理自己的文件，那你怎么办？
那我就会自尊心受到损伤，我就会转头就走了。啊，你自尊心就受到伤害了。对，好，那你也是没有什么生活压力的人。你这个因为是这样的，因为他是如果一个500强的公司，如果一个 HR 这样的一个面对，基本上如果他是一道考题的话，那以我的性格，我们说这道考题考的考选手当时的性格的第一反应，那以我的性格我一定会走掉的。我觉得我的那这样的话你的执行力的太差了。其实我觉得这个测试出来了，他就是一个老板性格。对对对， HR 就不能用他，这个是，但是也是对的，因为他真实的表露了自我啊，而不是说过于的委屈。你会选择哪个？我会选择说我问一下 HR 说，这样我出去搬一把椅子可以吗？然后我再出去，就是把 CV 稍微改一下，你不能直接走啊。那我觉得你面试呢，如果你面试的是一个非常乖巧的岗位，也可能你的 A 是成功的。但是如果你面试的是管培生的话，你这个选择就非常惨，对吧？因为你没有任何的应变能力和管理能力，你只懂唯唯诺诺，对不对？这样的一个人怎么能未来能成为管理人员呢？你天生我有才，还有什么要展示？还有唱歌。我知道你嗓子这么好，就想唱歌。因为我曾经夺过校园十佳歌手的称号。我可告诉你哦，你今天做饭什么跟工作都没关系，你又唱首歌，这歌跟工作也没啥关系。确实没有关系，因为最后你到底是想到我这儿应聘厨子，还是歌手呢？还是导游呢？因为是才艺展示嘛，所以说既然我有这个才艺，我只是个善意的提醒，我就想试一下。因为这个你今天要应聘那个男主播，可能还好很多。因为你又会炒菜，对不对？你可以一边直播一边炒菜，也可以唱歌，是不是？然后呢，你又去过英国，在所有男主播里边，你是素质最高的。哎，我觉得你还有点机会。否则今天你是一个逻辑非常混乱，对吧？然后呢，最后呢，还是让你干什么？你还情商没有？然后呢，唱了歌，做了菜，做了菜也没有女朋友，你想表达什么呢？我们都凌乱了，你知道吗？因为在英国的时候，说实话还是挺孤单的，有的时候自己就是说，因为毕竟是离开了，就是这不是情感节目啊？不是，你在说你在说什么呀？你说到这个地步了，都第二轮要选了，你还说你在英国很寂寞？对不起，你到底要干什么？只是表达一下唱这首歌的心情。我特别好奇，尹峰。像我们男生，我们可能会有这样的观点，像以女生的视角啊，像见到这样一个干干净净又会唱歌做饭，就你职场中喜欢这样的男生吗？所以你看到我也一直在走神。是这样的，我可以展示一下我的职场技能吗？我想说一下，我首先我是在做我这个工作的时候，我的成果，我在优胜教育虽然做的时间比较短，但是我是在播音老师里面做的是非常的优秀。有一个印象我特别深刻，是一个小女孩，她在上完我的课之后，因为有很多家长在外面就是说观看，还有很多孩子，她大声的跟着家长说上我这个课没有上够，她还想继续再上。所以你总结一下，是你觉得你具备什么样的能力，适合做什么岗位？让我想一下好吗？就是可能是到现在来讲，我知道我个人发挥可能确实有一点。你发挥没问题，是跑题了。发挥没问题，你就是个白白净净、乖乖巧巧的男生。但是坦率的来说，你现在没有太多工作的迫切感，没有做好进入职场的准备。对，我们看他们会不会留灯，能不能看出你的潜质。好的，如果没有也不要丧气，好吗？好，来第二轮选择去火流。你灭不灭？灭了，林凡灭了，李浩洋灭了，尹峰灭了，还有两盏灯。我们直接进入谈钱不伤感情。来，提供职位。给你提供的职位是我们盈科旅游的产品部的专员。工作地点？工作地点现在在北京。薪酬？薪酬现在只能给6000。6000。来，董军。教育培训师，但是这个功能要带有销售的职能。好的，来，您的薪酬是多少？我去 match 每种的水平，我不多加。由他来选择。来，请把另外八盏灯亮起来。另外八盏灯当中有谁出的超过于6000的薪资？有没有？5 4 3 2 1。好，把八盏灯灭了。你现在可以问一个问题，或者对他们的薪资如果你有异议的话，可以让他们加。我想问一下董总，因为有销售性质的是这个人群大概是一个什么方向的？我想问一下。
本来应该是高中准备大学出国，需要用文有一些文化的跨文化能力的培训的。啊，梅总您好，就是我想了解一下，就是这个岗位就是主要的一些职责一些内容大概是什么样的？主要是对我们盈科旅游的产品，然后你来进行体验，然后提出优化建议，然后包括后期的执行。考虑十秒，做出最后的选择。五星文化、盈科环球控股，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我的选择是盈科，没错。整场感觉可能自己发挥的确实不是很好，但是对于企业来讲是我的一项企业，并且呢薪金也是我的那个就是挺满意的，我很满意。对，整体来讲虽然说过程不是很美好，但是结果还是达到了一个我想要的一个预期的结果的。